搞鬼之最迎2013，牙膏接落肚。既然世界末日未嚟，就象征进入另一个新时代。今年嘅大除夕就显得特别有意义，不妨玩得尽兴啲。出名鬼主意多多嘅 Antonio 又有新搞作，迎接今晚2013新时代嘅来临。哇，除夕喎，我哋咧梗要试下特别嘅嘢饮啦。放我哋面前呢杯咧就系 New Year Manhattan。咁呢杯 New Year Manhattan 咧就用咗经典嘅鸡尾酒放落樽木桶入边。咁呢个樽木桶咧就放满咗香料，浸咗三个月，再加上呢个迷幻嘅烟熏调制而成嘅。而我呢一杯咧叫做 Pisco Sharpers。就是用了秘鲁的 Pisco 加上新鮮的青檸皮慢煮兩個鐘調配而成的，我們喝杯好啊。 Cheers。 這裡除了有剛才的那杯特飲之外，你也為了除夕有個很特別的 menu， 為新的一年第一日由朝玩到夜晚。好啊，那快點給我吃吧。咦，你昨天好像沒刷牙。來刷牙先，給你接。什麼是牙膏來的？這麼有趣的？有些酒味的。其實這個牙膏呢裡面是有 Absolute 的 Vodka 加了一些薄荷的牙膏的，很清新啊。是啊，我已經醉醉地了。早上這麼快？還有排玩啊。玩了整晚，我發覺你的妝都好像甩甩地，是時候要補一補妝了。真的嗎？嗯，補下妝先。記得加上這些。嗯，因為你講笑咋，食得嘅呢個。食得。係，你試一啖先啦。咁得意嘅，好似有花生醬味嘅喎。冇錯，呢個就係有 whisky 嘅花生醬，係咪好特別咧？哦，好得意啊！